And my heart beats so that I can hardly speak. 你先说，没关系，你说。那我就说了啊，是抛开所有的这个事情。对，妈的，大姐，大姐，你没一下子，我这有这么重吗？我就是要你这种气，当年你对他不满的时候，敢不敢这样骂出来呢？肤浅的大男人，我老命唯一高过其他大男人之处。